在青岛平度的领土茶山景区，步行去看山道，一边悬在空中的一个大茶壶，还有水流。游客们好奇的想看看这是怎么做到的。再近一点看，茶壶好像悬在空中，游客们围着它转来转去探险，这似乎太不可思议了。流出的水实际上被一根支柱所包围，但水却迷惑了人们的眼睛。下面的石头悬空壶上刻着茶山黄龙一词，它最初的意思是茶山的水景可以与四川黄龙的独特水景相媲美。但还有一点疑问，那水是从哪里来的？他每天都把水倒进那个壶里吗？原来只要在水柱的底部安装一个水泵，让水从水柱的两端进入茶壶，水就会从茶壶口流出。真诚的赞美人民的智慧，没有什么是做不到的，只有意想不到的。当然，这个罐子应该只在天上，全世界都能听到好几次。看看它，难怪这么大的茶壶早就出现在地上了。